男人真香水 WD-40工业万金油，电动锈住了拔不下来，喷一点，除锈润滑后很轻松。钥匙孔卡顿，汽车铰链润滑，门窗有异响，喷几下可以轻松搞定。螺丝拧不开了，喷2下，它的味道还是同类产品中比较好闻的。来 WD-40真的有这么好用吗？打开看看。看它这功能确实很多啊，有防锈、润滑、解锈、清洁、除湿、电导。从太空到家庭，妙用无穷，也就是功能确实很多。但是主要功能呢有这么几项：消除摩擦噪音，排除金属湿气，防锈及清洁，松解生锈机件，解化粘固杂质。据说这个小蓝罐是美国研发火箭的时候专门特地为火箭研发的，咱看看它到底好不好用。像这个渔网的铁链都生锈的特别严重啊，咱们可以用它来保养一下。看。这个锈都已经掉出来了哈，这些咱给它全都给它喷一下。看这个除锈效果还是很明显的啊，这些锈全都掉下来了。像家里边门如果响的话，你看像这个，那咱们就给它修复一下啊，给它喷点。好，咱们再来试一下。我去，这见效也太快了啊！一点都不响了啊！来看一下这个门也是特别响啊。再喷一点。底下的就不响了啊，咱把上面也喷一喷。我去，现在是一点都不响了啊！哇，这效果确实可以啊！像咱们的这个车玻璃啊，你看我这个能放下去啊，但是啊，它上升的时候就感觉特别的困难，你看它容易卡死了就。然后只有往后一推，你看再上升的话，它还是有点阻力啊。那咱现在给它喷上 WD-40，看效果啊。它这个上升不起来，主要是两边这个胶条夹得太紧了啊。咱们给它喷上点，这边也给它喷上点。咱们再来升一下啊。哦。看，确实很顺利啊，直接一下到底了，这回确实可以啊。还有咱们电动车这个脚蹬呢，如果是不好蹬的话，你看蹬起来就比较费劲。你看，而且它还是有异响的啊，说明这个地方也是缺油了。咱们给它喷上点啊。哦，你看，现在就很顺滑，一点声音都没有了。像这种车子上生锈的都可以做一个防锈的。你看。像咱家里边这个钥匙孔啊，钥匙都不太好插的这种，哎，咱们也给它喷点啊，然后给它来回抽插几下，来，你看现在就比较好插了啊，这个可以啊。好，运把这个 WD-40呢，咱就测试完了啊，因为它功能实在是太多了，咱们就不一一介绍了。像是修电动车的、摩托车的、汽车的，没有人不知道这玩意儿的，确实特别的好用，无论是家用啊还是维修啊，都能用得到。总之来说，就是非常好用，值得推荐。